这种地方没有人带我来，真找不到的。停车位好难找啊！看了这个烟火气多浓啊！八姐，心肠八姐，傻的很香的，肥头大耳朵，还有它只会输摔跤血。这碗是黑蒜排骨汤，它的鲜甜我很难形容，有大蒜的鲜香，口感又偏微微甜，然后加上排骨的鲜，特别好喝。我们来吃下这个干蒸排骨，今年最火的顺德菜之一。我发现今年满大街深圳全是干蒸排骨，试一下，一吃就是比较新鲜的排骨，应该不是冰冻的，每一个块里面都会有脆骨，咬起来嘎嘣脆，大酱田园鸡啊，很嫩滑，一点都不柴。它里面有浓浓的那个沙姜味，配上那个它的酱油和那个花生油，味道绝了。这几种味道融合在一起，这个菜很赞。这道菜叫脆肉啊，这是广东这边特有，它是从小喂蚕豆长大的，所以它的肉质是特别的脆，吃起来它其实就是炒鱼，但是它喂了蚕豆以后呢，就整个肉质就变脆了。试一下广东特有的。它这个肉特别 Q 弹，咬起来是脆的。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吃过这种鱼啊，又弹牙又会脆。然后它里面加了洋葱，特别放了这种灵魂紫苏啊，这一口紫苏是鱼人都懂，捞起，风生水起啊！这是他们的广东特有的捞粉，它这是手工粉，特别的滑，做的很薄。它上面淋了个芝麻油，再配了芝麻。喷了一点酱油，这个味道就好了，太好了。这个是鱼腐胜瓜汤，你试一下哈，试一下这个鱼腐，顺德的鱼腐是很出名的。看着像那个油豆腐，像豆腐泡，实际上是用鱼肉做的，外面那一层炸的挺香的，里面是纯鱼肉。入口就很清甜的感觉，可能它配了这个生瓜，然后把生瓜的甜味煮进去，然后鱼腐的鲜结合在一起是鲜甜的，好吃。今日消费313元，5个人6个菜，强烈推荐那个黑蒜汤和沙姜田园鸡，特别不错。还有一个捞粉，你来了一定要点。哎，又是减肥失败的一天。中午吃什么？讲锅内什么？牛肉火锅。哎，要不我带你去吃一个客家牛肉火锅，看一下你跟你们潮汕的有什么不一样。好啦，饭前水饺，这个给放吗？我看看，它不牛骨饭啊，我看你们潮汕人吃真的是很奇怪啊。哎，老鼠板什么时候到啊？哎，美女，应该也快了，然后到哪跟你说一下好吧？那你到时候给我下一个吧。我可以来吃老鼠板的，我他妈就这样子吃吧。你放几片姜，2瓶矿泉水，别吃原味吧。他家的这个凉拌菜我推荐大家来试一下，上面啊全部是用的香辣牛肉酱拌的，特别爽，超好吃。趁着水还没开，先干个牛蹄啊！他们家的特色红焖牛蹄，你看上去很有食欲。这是胶原蛋白满满的。哎，今天它这个牛蹄做的很有嚼劲哦，很入味，很入味。超市有很便宜哦，这么大个牛蹄才10块钱，才10块钱哦。我们潮汕的都是这样的3起3落。这就好了，这还是红的，能不能吃啊？我们潮汕就这样吃的。对，你还没说你这种吃法，这种带红红的，感觉吃上去还有点弹牙，很嫩的感觉，又没有血腥味了，应该算熟了吧？你看看，你看，这还是红红的哦。
这是什么？流心饼。对，这是留在哪个位置啊？那个黄喉。哦，黄喉啊。对对。就是喉管那里是吧？对对。哦，就跟中国的黄喉一样的。哦，那这个应该很脆的。脆的。可以啦。还有2分钟。美女都说可以了，你还有？怎么样？啊？脆。哇，大崩脆，很脆啊！朋友们可以来试一下这个流心饼，真的是吃的，我也无法形容，它有点像吃那个猪肚，那种铁板生肠，对，广东的铁板生肠那个味道，就是咬在嘴里嘎嘣嘎嘣脆，非常有嚼劲，然后口感特别好。这个是今天非常推荐这个，这是我对他家念念不忘最喜欢的东西。牛肉末炒老鼠板，还有里面有鸡蛋有葱花，最好的就是牛肉末，然后它这个老鼠板炒的特别干，这个东西我一个人可以吃一盘。牛肉香，蛋香，老鼠板的嫩滑，特别软，这应该也是梅州的特色，花圃的一个特色，特别好吃。它跟潮汕的那个炒果有的一拼。来，潮汕人试一下，看一下你跟你们的炒果哪个好吃。开口一下。好不好吃？好吃吗？我今天点了他们家的牛筋丸，他家的牛肉丸，说实话，我个人觉得不太好吃，太瓷实了，没有什么，不是很 Q 弹，但是他牛筋丸做的很好吃。我每次来都只点这个，大家来也可以试一下。啊，他家这个牛筋丸做的特别有牛气，浓的牛香味，然后里面的筋特别多，咬起来特别弹牙，肯定是现打的。这个在广东这边牛肉丸不是现做的，基本上卖不出去的。这家店开20年了，怎么样？这火锅好不好吃？好香。啊，好香。又干完了。是真好吃。又是减肥失败的一天。万物皆可白切，广东吃法牛逼啊！今天我们来到罗湖啊，一个本地的朋友说要带我去吃一家他从小吃到大的家庭菜馆，我们看一下是什么味道啊！这个小区就有点年限了，深圳第一批80年代的商品住宅小区，有点老。这生意是真好啊，才11点半。这是典型的潮汕菜馆啊，所有这种食材都是很新鲜的，全部是现点现做的。有什么菜好吃一点的？我第一次来。可以啊，那来一个白切鹅。来了个白切鹅啊，他们家的王牌产品，每一桌我看的都点这道菜，万物皆可白切，广东吃法牛逼啊！白切鹅，我想象中应该很腥的，因为鹅肉一直我吃的都是什么烧鹅啊，还有那种铁锅焖大鹅都要红烧的，我试一下啊，我看上去汁水还挺多的，一口吃进去好鲜甜，全是鹅的本身的味道，然后一点都不膻，也不柴这个肉又嫩，蘸点这个料吃一下，它是配这个的。这个加了这个酱油还是甜的，这个鹅肉真好，没想到白切鹅这么好吃啊！今天又解锁一道新的鹅肉吃法啊，来了一个经典的潮汕菜啊，芥蓝炒牛肉。我靠，你看这个牛肉全是带红血的，好像没熟那种感觉，好嫩啊！我很爱吃这个芥蓝，脆脆的，会有一点回甘的。我刚才问了他，他给我用的是街西的芥蓝，街西有一个地方叫棉湖镇啊，他那个芥蓝叫红角芥蓝。它应该是潮汕第一蔬菜，潮汕人家家户户都爱吃的啊。黄豆浆焖白鲳，这个黄豆浆它就像那个福建的酱油水，福建人就家家户户用酱油水，他们这里就用黄豆浆。它那个黄豆浆的酱香味全部焖进去了，然后又有鱼的那种鲜甜味，那个鱼肉好像是那种双瓣肉一丝一丝的，好吃这个鱼。又来了一个粤菜里面的经典菜系啊，荷兰豆炒腊肠，看着就好有食欲啊，这个颜色也配得好，红绿相间。这荷兰豆好脆啊，脆甜的。吃了这个腊肠，它这个腊肠怎么是咸口的？我印象里的广式腊肠都是甜口的，它这个咸口的好吃呀，酒香味好浓的酒香味，还有那种咸香味，
你要这样一起吃，一个蚕，一个荷兰豆，这样吃，我靠，这种组合太棒了，又脆又甜又香又咸。这个还有绝，来了一道家常红烧豆腐啊，是我比较喜欢一道潮汕菜，因为潮汕菜都是用猪油炒的嘛，它这里面会放了一些干香菇，一定要干香菇啊，不要湿香菇啊，一些肉末，然后一些葱段，主要还有那种蚝油调的汁。真香，好香啊！猪油香，然后香菇香，然后那个酱汁特别香。它这个豆腐也有特色啊，它豆腐是外面是炸的焦了的，然后那个皮是皱皱的炸过的，然后里面啊很嫩很嫩，这种感觉，这才超下饭。来搞点饭了啊！这个汤汁，我靠，拌饭我跟你说，包你好吃啊！妈咪说我是猪，我是猪就是猪，我呢也是我妈咪养的可爱猪。好下饭啊！那你们这店开了多少年了？我开始开了12年。开了12年，我看了视频里说你从小学就是开这个店了。对，因为我读书了，我爸就出来开店了。哦，以前是在布吉那边嘛。哦，以前在布吉，在这里开了12年了。对，在这里开始。你们是潮汕哪里的？饶平的。啊，饶平是潮州那边的哈。哦，对，潮州的。哦，你们这菜挺好吃的。今日消费179元啊，3个人吃了5个菜。哎，这种家庭菜馆的性价比真是很高啊。潮汕菜的特点就是一定要食材很新鲜。最重要的是，它用猪油炒的，哇！我这个猪油了，太爱了，哎，又是减肥失败的一天了。今天早上带你去找个快乐，汗水带来的快乐。我们去过个早，这个特别展示它绝活了，要颠锅了，好来了。哎呦，这个姿势很帅啊！热干面来了。武汉锅枣必须从一碗热干面开始，它这个芝麻酱好香啊！哇，它这个酱太香了。刚才问了老板，这个麻酱是他是从武汉那边搞过来的。这个快乐从这碗热干面开始，三鲜豆皮也是武汉的特色小吃，在深圳基本上商场里也有，但是全是预制的。他家好啊，是现做的，它里面有香菇、豆干，这外面这一层是蛋皮，里面包的是糯米。新鲜的跟预制的甚至完全不一样的效果，因为在商场里面没有新鲜的，没有这种现做的，这种太好吃了，水分特别多，又不会特别干，又不会特别湿。商场那种预制的，它吃起来要么就很黏巴的，要么就很干很干。那他家这个藕汤也是现煨出来的，看到这个汤很浓郁。你看这个藕啊，还是可以扯丝的。从那边过来的都是粉，还放了胡椒粉。这个蛋酒也是武汉锅枣的必点啊，他家的这个蛋酒还加了小汤圆。这个鸡蛋特别嫩，还有点桂花香味，这是让我最快乐的东西。武汉的面窝还有苕窝都是我最爱的。它是自己发的料，自己现炸的，它里面是偏软，外面这一层是脆脆的，中间也是脆脆的，有芝麻，有葱，哦，这个下去真的是下迷糊。他家那个炸面窝的工具也挺有意思的，我们小时候都是用一个铁盘的，它3个铁盘放一起，效率很高啊，一下炸3个。啊，这个苕面窝也是我从小到大的最爱啊，我小时候特别爱吃这个，我们那叫红薯饼，它里面是红薯，切成一块一块的小方块，然后放了那个面粉炸的，吃起来是甜甜的，然后外面配上那个面粉又是脆的。现在老板给我推荐的说什么叫糯米鸡，也是他们武汉的特色，这么大一坨，原来里面是糯米啊，这不是跟那个豆皮有点像？对，它糯米有调过味的，里面的胡椒味特别浓，有点像烧麦那种感觉，好吃，这个好吃。老板娘，你们这开了多少年了？10几年了。那10几年我们都没听过这个地方，真的是店面小啊，然后又是犄角旮旯的，酒香也怕巷子深啊。对，这年头还真的还是要宣传一下。对，今日消费55元，这个早餐吃的太美了，他家真不错，全是新鲜材料做的，而且可以一站式把武汉的小吃吃完。在深圳基本上我找不到第2家能够吃这么全的小吃店。看什么？生意是真好。